为着要欣赏一寡摊头城外盆地甲金针菇的观光，嘛来促销金针菇的农特产品。农民王顺祖就利用过日子的这段连续假期来推出金针菇料理。上界特别的是，这项用金针菇所做的鸭料来白的肉粽，是真受到游客欢迎。透过镜头，才咱做回来看卖。如果谈头城金针花产又搁开始盛开了。五日节连假吸引真济游客前来，为着要让民众体验无同款的五日节，主人家准备金针花来做鸭，白金针粽。今天来这里包粽子的感觉怎么样？还不错，因为好几年都没包了，体验一下，觉得很好。从来都没有生以来第一次包肉粽。对，就他可以来这边赏花，然后预约包粽子，然后他进来的时候先包完粽子。然后到园区活盆地玩一玩，然后赏花完了回来，刚好他早上包的粽子就已经熟了，中餐就可以吃粽子大餐这样。一般传统的肉粽里面有香菇、猪肉、土豆、菜脯，但是使用金针来做鸭，游客表示唔捌看过，吃起来口感非常的特别。你觉得是很香，很香，就是那种味道，就是那种金针花的味道都跑出来。啊，口感怎么样？脆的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就是香甜的。头城有大片的金针花田，主人家创意开发金针粽的美食料理，和原本吃起来真油真霸气的肉粽，口感真清爽。吃起来的味道大不大？很大，对，就完全没有违和感。对，然后这个的话，这个非常的解腻。对。啊，口感吃起来是怎么样的？脆脆的，然后。水分还蛮多的，我们那个粽子里面几乎都没有蔬菜，不管香菇或是那个肉蛋黄都很油腻，这样那就想到用金针花把它包入粽，然后再加上金针花笋，那它就能够有去油解腻，而且能够有那个很特殊的花的味道。为了要行销一外滩头城外盆地金针花产的观光，还有促销金针花的农特产，除了五日节以外，团体游客只要事先来预约，拢会当享用金针花的新鲜料理，还有白粽的体验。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。